大家好，我是君如，今天分享变老的路上取悦自己。前半生你一定有很多委屈自己的时候吧，你总是围着别人转，想让所有人都满意，却落得身心俱疲。你总觉得吃亏是福，一次次让步换来的却是有恃无恐。你那么在意别人的感受，谁又在乎真实的你呢？这世界太吵，你不必迎合所有人。席慕容曾写过这样一段话，在一回首间才忽然发现，原来我一生的种种努力不过只为了要使周遭的人都对我满意而已。为了要博得他人的称许与微笑，我战战兢兢地将自己套入所有的模式，所有的桎梏。走到中途才忽然发现，我只剩下一副模糊的面目和一条不能回头的路。值得的关系从不需要小心翼翼去维系，鞋子磨脚不必强塞，三观不合不必强融。每个人都是这世上独一无二的存在，别再去讨好心里没你的人，别再因为别人丢掉最宝贵的自己。在变老的路上，请把自己当成最该珍惜的那个宝，不讨好，不强求，不将就，把自己排在第一位，才能活得潇洒肆意。变老的路上，放过自己。这些年，你一定心里压着不少事儿吧？有些可能只是心头的一粒沙，有些却像一座大山，压得你不能呼吸。其实很多时候，烦恼不是来自于外力，只来源于我们自己的心。金庸先生的《神雕侠侣》里，英姑之子被裘千仞所杀害，英姑恨毒了他，仇恨的折磨让他50年难以安乐。多年后，一灯大师带着裘千仞来向英姑赎罪。当英姑看见奄奄一息的裘千仞时，竟认不出他的样子。一灯大师忍不住感叹，这人便是裘千仞。你连他相貌也不认得了，可是还牢牢记着旧恨。前半生的好与坏既已定格，我们无法改变。可若后半生因别人的过错把自己推进仇怨的深海，虚度了年华，才是真真不值。我知道有些伤害很难立马释怀，可正如迦措活佛说的，放下虽难，却不是不能，最起码我们可以从罪恶之处放下。如放下仇恨，放下忧愁，放下猜忌，放下嫉妒，放下痛苦。这样我们才有空间来承载善的东西，如快乐、宁静、幸福，还有慈悲。放下不是原谅，而是算了。退一步，你我看见的也许会是别样天地。放下过往，放下曾经，就是放过自己。清除杂念，心思澄澈，才能走得更加昂首阔步。笑到最后的，永远是懂得放下的人。变老的路上，珍惜拥有。这一路你身边的人是否走了一波又一波？你是否也曾经叹息错过，也曾经感伤遗憾？错过了的就放了吧。已经走到尽头的东西，重来一次也逃不过再一次的消亡。人这一生观众千万，陪你到最后的注定只有寥寥。好的人给过你快乐
坏的人教会你成长。能在淡出对方世界时不留有怨怼，彼此祝福，在彼此忘记，就是最好的结局。离开的好好目送，眼前的更值得珍惜。听过这样一句话，最好的缘分不是在人海中相遇，是不在人潮中走失。面对爱情，多一分温柔，多一分分担；面对亲情，多一分耐心，多一分体谅；面对友情，多一分真诚，多一分肝胆相照。在短暂的一生里，我们都不知道自己遇见怎样的未来，只有在还拥有的时候抱得更紧一点，珍惜更多一点。哪怕意外比明天先来，必须离别，遗憾也就少一点。人啊，走到一起有今生没来世，下辈子无论爱或不爱，都不会再遇见。余生不长，多说珍惜，少说再见。变老的路上，善待自己。一路走走停停，恍然间半生已过。这些年，你照顾好自己的身体了吗？叔本华说，人类所能犯的最大的错误，就是拿健康来换取其他身外之物。可年轻时的我们，哪怕听过太多猝然离世的悲剧，却依然吃着最方便的餐食，喝最烈的酒，熬最深的夜。殊不知，这一笔笔透支，身体早已给你记了账。当你肆意挥霍的时候，死亡也正给生命的终结拧紧发条。生命无常，我们没有想象中能抗。今后的日子，记得按时吃饭，荤素搭配，多喝热水，不暴饮暴食。记得坚持运动，早点睡觉，按时体检。人生下半场，拼的是健康。照顾好自己的身体，把握好当下的生活，才能去发现未来更多美好的可能，才是对余生最好的珍惜。变老的路上，请一定善待自己。很喜欢《岁月神偷》里的一句歌词，岁月是一场有去无回的旅行，好的坏的都是风景。人都是肉体凡胎，寥寥几十年，谁也躲不过一个生老病死，喜怒哀乐。也正是有了这种种，才凑成有滋有味的百面人生。时间苍老了我们的容颜，偷走了青丝，平添了皱纹，也给予了我们成长的回馈。那些经历是我们一生经历的印记，也是刻成我们生命的年轮。既无法让时光停下，那就坦然接受吧。带着豁达的勇气，知足的心态，乐观的心灵，坚毅的信念，善待自己的力量，温柔的老去。变老的路上，愿你身体无病，心里无忧，有人相伴，善待自己，从容踏过，自流芬芳。愿你不虚此生，活出自己的精彩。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，如果你也喜欢这篇文章，并且让你深有感触，希望你能点赞或留言，表达您真实的感受，并且分享给身边的人。最后，让我们成为更好的自己。感谢你们的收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多难才能顺其自然，斩不断的凌乱，学会袖手旁观。多慢，等待是最长的陪伴。我告诉
告诉自己不要心慌，未来路还长，城市在摇晃，让人天旋地转，不知身在何方，想要的答案原来在自己的心房。我们天各一方，互诉离殇，怪时间太匆忙，记得你曾说过不见不散，不是不忘，直到天地都反常，就算世界都变样，夜色苍茫，我还在老地方。自己不要心慌，未来路还长，城市在摇晃，让人天旋地转，不知身在何方，想要的答案原来在自己的心房。我们天各一方，互诉离殇，怪时间太匆忙，记得你曾说过不见不散，不是不忘，直到天地都反常，就算世界都变样，夜色苍茫，我还在老地方。我们天各一方，不诉离殇，怪时间太匆忙。如果你也喜欢这篇文章，请点击订阅与分享，也可以在评论区留下你的看法。感谢您的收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